10到15万买新能源，现在思路真要变的了啊！就比如今天我来店里提着这台东风日产 N7啊，上市18天，大定破万呀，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外加全车智能化，一次性都给你配齐了呀！就这，你还看什么自主品牌，憧憬什么新势力呀？那今天咱们的保姆级导购教程啊，就一起聊聊这 N7现在到底值不值得买，哪个配置性价比最高，现在购车有什么权益啊？先点赞关注。这是一台车长将近5米的中大型纯电轿车啊，你会发现新势力们有的，比如说这个贯穿灯带、交互式大灯，哪怕是发光 logo 它也有啊。然后还有啊，这边隐藏式门把手、无框车门，它也有啊，而且啊，它还多了化繁为简的内饰布局，凝脂皮材质的做工，升降杯托，256色光铺式智能氛围灯。你敢信这一台不到15万的纯电合资轿车能带给你的吗？但是啊，对不起。以上我说的这些都不是重点，新势力们都在宣传自己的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对吧？来看这儿啊，15.6英寸一体中控大屏幕啊，配了8295P 芯片，它除了能支持看电影、打游戏以外，还特别聪明，它支持所见即所得啊。比如说我点这个车窗，它支持全开、全关、通风、透气等不同功能，而且有了 AI 加持以后啊，还能解决你很多问题。你好，小尼，给我一个上海3日游的攻略，要求尽量少花钱。上海3天2夜的免费旅游攻略如下。你好，小尼。给我画一幅老虎捕猎的画，嘿嘿，画好了，怎么样？形象不形象？然后新势力们还有什么冰箱，对吧？来这儿呢，它也有这个压缩机式的智能冷暖冰箱啊，支持离车保温，温区从零下6度到10度制冷，35度到55度制热，不管是孩子热奶还是你的冰激凌啊，通通自由了。然后新势力们都有的大沙发，它不仅有啊，而且算是新势力们的祖宗了。沙发厂的名号你总听过吧？它的前排座椅啊，除了支持加热、通风、按摩以外，这次 N7呢还带来了 AI 零压云毯座椅。接地气的说啊，它往座椅里放了49个传感器，你身体和座椅接触的每个角落，它都能监测到啊。通过19个小气囊，把座椅变成最贴合你身体的形状。最关键的是，它还支持 OTA 升级，这你受得了吗？接下来咱们看看 N7的空间表现到底怎么样啊？前排我的标准驾驶位。我身高178呀，咱们一镜到底来到后排啊，怎么样？这个腿部空间，这个头部空间够不够？而且后排很宽敞，坐3个人也不会拥挤。N7呢，一共有5个版本啊，售价区间呢从11.99000到14.99000啊。我自己提的，同时也是推荐的，就是625的 Max 版，售价14.99000。因为从低配到顶配啊，售价区间只有4万的价差，相差并不多。但625 Max 版啊，你能拿到满血的。和Momenta合作的一段式端到端的组合驾驶辅助和 CLTC 625公里的纯电续航，而且5月31号前下定啊 ，Pro 和 Max 版还能限时免费升级21888元的购车权益，意思是选装件9888元的副驾 AI 零压云毯座椅免费送，价值8000元的科技包，包含了升降音响、头枕音响免费送，价值都是2000元的智能冷暖冰箱和燕麦米车色都免费送。说人话，就是刚才我视频里提到的所有配置啊，都是所见即所得呀。现在购车还没有购置税，买个保险就能落地，是个不错的上车机会。所以啊，就是这么一台定价亲民、智能化程度高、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也都给你配齐了的纯电车（括弧合资品牌啊）。现在卖11.99000到14.99000，感兴趣兄弟们真的可以关注一下。